Hello， 大家好，我是 Peggy。那么今天呢，我就跟大家分享的就是我还个人蛮喜欢的一种水草纲的鱼，我们叫它叫做 Galaxy Respora。很多人不懂 Galaxy Respora 是长成什么样子，那么它本身的科系是属于什么？今天我就跟大家分享 Galaxy Respora 的样子啦。Let's go。好，如果我们这次在 before 开始之前呢，我们先看一下，我们在 Google search Galaxy Respora， 那么你就会放到，你就会被看到的，它的名字叫做 Dino Margaritastus， 应该是这样读啦。那么它颜色呢就会非常的鲜艳，你可以看得到这么漂亮的鱼，相信大家看到这么漂亮、这么漂亮的鱼呢，都非常的觉得很吸引，是不是？当然啦，这样漂亮的照片呢，都是要专业人士才可以拍到的。那么我现在就带大家去看真正的鱼。好啦，在我这个鱼缸里面呢，我就放了差不多有50只的 Galaxy Respora 在里面啦。那么 Galaxy Respora 呢，以现在这样子看呢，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得到它现在游泳游得非常的乱，然后你们也非常难看到它到底在哪里，是不是？而且我这个缸呢，我是 with 虾在一起的，你可以看得到我每次都放虾在这个缸，你看虾都在里面，所以它完全不会说很打扰到我的虾。你看我虾也在游泳着，它也不会去攻击它， OK。 所以 Galaxy Respora 其实也蛮适合放在虾缸里面的，因为它不会去攻击我的每一只虾。你看我这里有太多只了，其实你看自己这样子看，你看到很多只，然后那虾也在那边游泳，完全是没有攻击性的，可以看得到吗？很明显给大家看得到，他们已经就是非常的好朋友。你看，而且我这个大概是昨天才来的货，我们今天就给大家看，因为它现在稳定的水质过后，它的颜色就会呈现出来给大家看，要如何分辨公啊母。 Galaxy Respora normally 都会有分公母的，公的颜色就会比较鲜艳，而母的颜色就会比较不这么鲜艳、啊、好，可以看一下。好，在我这一本百科全书里面呢，我就先大家给大家看一下这一款，就是 Galaxy Respora 啦。它真正的名字呢是叫做 DinoMargaritastus， 因为很难读，所以他们都叫它叫 Galaxy Respora， 因为它的样子像银河系这样，有没有 Galaxy 的感觉？这一只呢是红，也就是公的，这一只就是母鱼。你可以看得到公鱼的颜色会比较鲜艳，母鱼的颜色会比较带不鲜艳。那么当然它除了公鱼是这样看的话，它除了还有一些性器官在旁边也稍微的很明显，可是就要以时间来慢慢的去研究公跟母的差别了。那么我刚才拍了给大家看，你都可以看得到那些鱼都游泳得非常快。那么我已经抓了几只在这一边，我会放在这边给大家看一下比较 actual 性的东西给大家看一下，所以我现在会把这几只放在我的鱼缸里面。So， 我们先进一点水哈。好，就是这样子，你可以看得到这些鱼的颜色程度都非常的不一样，你可以看一下，因为它有点吓到了，所以你的颜色就会变得比较不好看一点点。有没有这一个呢？就是 Galaxy Respora 了。那么这里有公有母 ，This is male， the lucky， any female， 看得到它的差别吗 ？Inside that one is lucky， and then this is female， female， female。This tree is female， behind that one is the lucky， this one also female， this one is the lucky， lucky 两个字，可以看得到差别吗 ？Male， female， female， 哈哈。是不是很容易看得到它的颜色差距？我再拿灯靠近一点点，有没有？这就是 Galaxy Respora 啦，公的、母的、母的、母的。OK， 他们的游泳呢都是很群鱼的，所以他们是很group fish 在鱼缸里面，所以他们的生产地呢就是在那个缅甸亚洲国家，缅甸这一带的，就是这些。就是这一个 Galaxy Respora 的生存地啦。好，首先我们看看哦，刚才我们看的那个是火焰金钻灯 ，OK， 就是这个 Terrestre Margaritastus， 这个它真正的名字就是我们一端上我们那种名，我们就叫做 Galaxy Respora 嘛，它其实就是小斑马分支，就是 Dinoclade 的，就这只。哇哦 ，So 它的化学名字为 Terrestre Margaritastus， 可是我们一端上都叫它叫做 Galaxy Respora。OK， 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它百科全书啦。好，有公的有母的，所以刚才你们有看到我刚才拍出来的公跟母的感觉是怎样。那么这个照片大致上都是所谓的还好啦，就是很难才会找到这样可爱这样漂亮的。
这可能就是要在很漂亮的水槽缸里面它才会变成这样子的颜色，所以是时间上的问题还有鱼本身的颜色，所以不是每一只都会这样子。所以它的出生地址是亚洲缅甸，那么大概是2到25 cm， 它所性的 pH 值是 6.8 to 7.5， 温度就是这样子啦。 OK， 你可以看得到，哇，很多都是目前是人工繁殖，所以说如果你们要繁殖这一个的话是可以的哦，所以你们就要繁殖就是买公买母买一群回去就可以繁殖。我再给大家拍拍看看这种水草缸里面的它的样子是怎样的，你可以看得到，哇，那只非常有颜色性的在这边游泳的嘞，这只是公的，那么其他的都是母的，所以大致上母的会比较容易找得到，公的也是有的，所以不担心。如果这样一批买的话呢，多数公母都会在里面啦，就 random pick 啦，就是会有中到公母的几率都很高的啦， Galaxy Respora。 那么只要你环境对、温度对、地方对，大致上他们都是可以繁殖的，所以就大家就要加油咯。如果想要繁殖这一群的话，你就是买一群回去加尽力而为啦。耶、yeah, 看了我分享的 Galaxy Respora 过后呢，是觉得它非常的可爱呢。那么它本身的真正的名字叫 Dino Malaricutus， 而且是比较难念的，所以我们 normally 都会叫 Galaxy Respora。Galaxy Respora 是一个非常温顺的鱼，那么它在我们的虾缸里面呢也不会去特别的攻击我们的虾，所以如果今天你养虾的话呢，有看我之前的影片的话，觉得说你的虾缸有那些不必要的微生物，或者是你想要清洁掉一些东西，你都可以放 Galaxy Respora 它去帮你清理掉。那么因为它们太温顺，而且它们嘴巴很小个，然后它们就比较不会这样的 aggressive， 就是说这样凶猛的去攻击其他的动物这样子。那么它本身呢也是可以繁殖的，有公母的比较容易看到雌雄同雌雄，所以可以直接的就是去购买一批回去，那么放在你自己的水槽缸里面，如果你水槽缸的地方是稳定的，那么你完全是不用担心它可能还会帮你生 baby 或繁殖到在你的水槽缸里面，那么就是 enjoy 繁殖的那一刹那咯。好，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记得点赞、share， 那么下次我还有更多东西的话一定会跟大家分享哦，拜。